来，掌声有请世界国王张祥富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大家晚上好。My name's 祥福昌 ，from New York。我的名字叫张祥福，来自美国纽约。大家都叫我鹅王，为什么叫鹅王呢？好多人猜测，这个鹅王可能是养鹅专业户，养了好多鹅。No。还有人猜测，鹅王可能是小商小贩卖鹅的。No。还有人猜测，鹅王可能是开鹅的餐馆吃鹅的。No。鹅王是什么呢？刚才介绍了，鹅王是一个画家。鹅王不仅画画，还唱歌，还有鹅，还写鹅。我老家是无锡人，阔别无锡33年，今天回到家乡，见到那么多的父老乡亲，心里非常激动。33年来，乡音未改，我是无锡人，老家是来这些吧。好，今天一首我的原创歌曲《华侨之歌》，代表全世界的华人华侨，唱给我们在座的老乡。千年文明
谢谢。